芒果、芋泥、太奶和梅龙瓜。好，请稍等。到30万的赞吧。动动小手手，咱们点赞走一走哦，电子闺蜜们、电子会计们，感谢大家。太奶和瓜，一起点一点，大家点几下就到了，谢谢。太奶来一盘儿。好，好的。6，哎，好，您这边齐了，放这儿哈。您好，到妹妹这边吗？榴莲还有芋泥。天津银行收款160元。榴莲、芋泥、桂花和青提。好。好，青提。62号。也要号了吗？好嘞，63。好，64。好嘞，95号。2个一装可以吗，姐妹65。好的，谢谢您。这颜值，这用量，69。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你好，到您这边，榴莲豆乳，好的，稍等。好，榴莲跟豆乳装一起吗？榴莲豆乳，好，榴莲豆乳、桂花还有梦龙4块，好，好的，豆乳，这2个装一起，然后桂花单放。梦龙，桂花，桂花单装哦。哎，桂花单装。对。4块一共是110。好，4块齐了，谢谢支持。你好，太奶和榛果。桂花的，这个是桂花的。宾士太奶，焦糖榛果是第2盘，今天做了5盘。天津银行收款110元。啊，这是没错。慢走啊。好，2块齐了。你好，到您这边。茉莉柠檬。那不吃。好的，柠檬宾士太奶。天津银行收梅龙瓜2个吗10元。桂花、柠檬2个瓜。好，2个瓜，梦龙和奥利奥一样1个。70号。71号。还有2块，梦龙和奥利奥哈。好的，那就是150。梦龙、奥利奥。欢迎朋友们，喜欢看的可以点点关注，点点赞赞哦。今天是80盘，顾客取消支付。到70多号了，70多号。今天还有富裕的。73。天津银行收款150元。梦龙、海盐、奥利奥，好的，6块齐了，谢谢。你好，顾客。黑森林抹茶好，现装抹茶。好的。抹茶、黑森林、榴莲和话梅芭乐。黑森林开张。然后榴莲芭乐。芭乐。凤梨和青提，好嘞。一共6块。这2个，然后凤梨和青提。
头是两个。